迎收看关键时刻。美中协议谈完之后，我们才知道一件事情：中国如此的需要晶片。为什么会这样讲？你看到，这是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说，在谈判的过程当中，中国数度要求美方放行晶片，这次数竟然高达了30次，等于说拜托拜托，一定要给我，一定要给我。而在中美谈判的过程当中，川普的一则贴文也非常的耐人寻味。他之前不是说他禁止中国留学生来到这个所谓的美国来留学吗？但是昨天这篇贴文他说，他跟中国谈完之后，双方已经达成协议，包含中国学生使用我们大学的资源，我一直对此非常支持。他的态度为什么会突然的转变？有一个人非常关键，这个人他是新创的执行长。他叫做汪涛，大家可能对他不太熟悉。你可以看到他穿梭在各个的场域当中，甚至跟在川普的旁边。例如他在沙烏地阿拉伯的时候，他可是陪着川普一起来出访。他甚至在川普的就职典礼上面也有他的身影，甚至美国的国防部也跟他签了相关的条约。这代表一件事情是什么？是从在这一场美中的科技 AI 战里面。川普他需要就是华人，今天如果没有华人的话，他没有办法干倒中国的。对，没错。实际上，如果从最近的发展的这个状况来说的话，你可以看得出来，中国跟美国人目前为止最大的争夺战就是在 AI 方面。对，为什么我们这样说？你看，昨天晚上的时候，川普在这个晚上 po 一个文章说，我们已经跟中国达成这个贸易协定了。那达成的话，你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中国已经跟我们保证说，它稀土会给我们。那我们只有什么？我们只有开放这个中国学生使用我们大学的这个资源啊。他还说，我一直对此非常支持。哪有？他过去不是一直批评说来那么多中国学生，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转变？当然他知道说，我们美国的人才还是需要华人啊。华人的人才如果能为我们所用，当然对我们 AI 有非常好的这个状况。我们不是讲过吗？美国的 AI 人才来说的话，大部分都是什么？都是华裔的嘛，华人嘛。其中一个谁？黄仁勋就是对啊，所以他就说，没有关系，我让你来的话，或许我们有一天可以改变你的想法哈。好，那这个他们两个国家之间的这个贸易谈判似乎是有一个结果嘛，对？他就说呢，这个我们对中国还是科55%，55%就是10%对等关税，20%芬太尼关税，还有之前川普第一个时候科了这个10%，那中国对我们科10%，看起来哇，好像还是老美占尽优势啊。对，那为什么老美能够占尽优势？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他手中握有一个王牌，这个王牌来说，我们之后再来谈谈看吧。这是中国想要的王牌，想要什么王牌呢？他想要 AI。你看卢特尼克这个受访说什么？你知道吗？在谈判的过程里面，他已经跟我要求要这个放行这个晶片出口多达30次。这是很多次。对，拜托你一定要放行。对，一直来。拜了，假杀攻杀的盖。但是呢，基于双方在 AI 领域的竞争的关系，美国立场坚定，绝不会将最佳晶片双手奉上。所以你看，卢特尼克讲得非常清楚嘛。AI 最佳晶片绝对不会给你嘛，对不对？那当然，人家就问到说，难道中国就这样算了吗？他说中国一直讲，一直撸。对，但是后来呢，这个贝森特就是足坛的贝森特，他就用个妙比喻之后，就把他们这个逼退，知难而退。他说什么呢？贝森特就跟这个中国的谈判代表说 ，OK， 你要我们最佳晶片、最好的晶片给你的时候，好，那请你把我要你们2枚最好的基因数份给我们好不好？用这样来交换。中国当然就觉得脑壳灵，当然不好啊，不可能嘛，所以就这样知难而退。好，所以就可知，你看中方来说的话，这个把 AI 晶片视为什么样的程度？美方把 AI 晶片视为什么样的程度？那为什么要这样说？你看，这是白宫 AI 的这个负责人叫大卫萨克斯，他说中国只落后3到6个月，他讲的是 AI 3到6个月，没有，他一开始这样，中国只落后3到6个月，那后来白宫就说没有，他说的是 AI 模型。AI 模型来说，中国的 DeepSeek 的确是落后3到6个月，但是中国的 AI 晶片来说，比美国落后1到2年，所以别惊晶片。所以我跟大家讲，你看白宫的意思是什么？这个 AI 的模型其实差不多，但是重点在什么？在 AI 的晶片。好，那我们前几天不是讲到这个华为董事长任正非在《人民日报》刊的吗？他说什么？他说在软体我们不会输他，但他说在硬体我们中国晶片落后1个世代就是2年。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跟美国对 AI 他们两个竞争的评估是差不多一样的，而且这个最重要的重点在什么地方？一个人才，另外第二个是什么？晶片。所以美国握有这个晶片的这个大的这个决战目标，另外一个是什么？人才。所以你看，我一直对此非常支持嘛。
适合让中国学生来嘛。那为什么他会突然放宽这个状况？就是因为有一个人叫做汪涛，让他改变了他的想法。你说汪涛就是这位对年轻的小伙子，是没错。他现在川普打的是什么？对，他要搞一个以华治华吗？对，没错。你看这汪涛 Scale AI 的这个执行长汪涛，你看他的脸孔，你一看就知道说他是个华裔，没有错。他就是中国在这个美国诞生的第二代。好，那我们就讲为什么他很引人注意，因为这个 Scale AI 呢，目前为止来说，变成是美国最受瞩目的，跟国防工业，还有跟一些所谓的自驾工业非常需要它的 AI 的相关的技术。太神秘了吧？对，我之前压根没有听过他的名字。对，没错。好，那我们就讲，你为什么没听过他？因为他过去就是清创的这个很年轻的一个人哈。那因为什么？因为去年底中国 DeepSeek 横空出世的时候，当时美国没有很在意这件事。但是后来不是大家恐慌嘛？好，然后我就讲这个汪涛来说，他也不是他，因为他已经受到这个美国的瞩目嘛，所以你看这是汪涛，然后他跟 OpenAI 的这个执行长，他们去参加什么？他们去参加川普的就职典礼，这是1月20号。对，那1月20号他参加完就职典礼之后呢，他在美国的报纸上面弄一个这是汪涛，你看 Scale AI 就是他的公司嘛，对，然后就说这个 Dear President Trump。America must win the AI war， 对，他的署名在这个地方，所以这样 Scale AI， 他就说总统，我们一定要赢得 AI。所以这样，他就跟总统这样喊话。那这样喊话的时候，他说我们要加大对这个 AI 的投资，否则美国将有落后中国的风险。中国在人工智慧、实时和应用方面的支出约为我国政府的10倍。所以他等于是说跟川普喊话，所以川普他真的听到了，当然嘛。所以你看他后来呢，川普不是到中东去吗？到中东去我们都只看到黄仁勋，因为黄仁勋的光芒万丈，没有错。但是你看，其实他也跟着去了，他也跟在旁边，对，他也跟着去了。你看，没有错对，他是直接，而且川普非常的热情，是跟王储们介绍他是谁，对啊，跟萨尔曼说，我跟你讲，刚才那个Jason Huang你当然要知道，但是这个汪涛你也要留意啊，他也是未来一个厉害人物啊。所以你看，他也是找他去嘛，所以你知道事实上，汪涛也是属于美国的国家队的一员。好，那我就讲，那为什么汪涛非常重要？我跟他讲，汪涛来说他是什么？他接受媒体访问就是说，嘿，我是出生在罗斯阿拉莫斯，我的父亲都是敬业的公务员，我想确保美国在人工智慧领域获胜。你跟他讲，一个华裔为什么这样说？你看，这是他的父母亲。他父母亲他说在洛斯阿拉莫斯国家研究室。好，那大家知道洛斯阿拉莫斯的国家研究室是谁的？就是欧本海默，美国的这个曼哈顿计划的这个研究室在这个地方。原子弹之父。对，原子弹还有未来的核弹、氢弹都在这边研发嘛，所以等于是他就在这个地方工作。那他的父母亲呢就在这边工作。好，那他父母亲为什么在这边工作？他说他的父母亲诞生在中国，但是呢，因为他父母亲讨厌中国共产党。所以离开了这个中国之后呢，就来到美国。那来到美国之后，他希望他们把才智和忠诚奉献给美国最具毁灭性的武器计划。那要对付谁？对付中国嘛。所以也就是说，他要讲这个话的意思是说，我的意识形态就是非常讨厌中共。他说。我的父母亲从中国移民到美国，他们讨厌中共，他们在美国致力于国家安全问题。同时，他也说，我非常的清楚，拥有这些尖端技术来吓阻对手是多么重要的事情。我爸爸妈妈怎么教我，我今天就这样回到美国。没错，他爸妈是用核弹，那现在又用什么 AI？ 所以你知道他跟他父母亲的立场是完全一致的。好。那我就讲，那他跟这个美国政府到底关系多好？你看，现在美国政府的白宫的政策办公室主任叫克拉特西奥斯，克拉特西奥斯现在出任这个，你知道克拉特西奥斯的前一个工作是什么？他就在 Scale AI，他是 Scale AI 的这个董事总经理兼战略主任，也就是说，他其实跟这个汪涛两个是亲密的伙伴。那亲密的伙伴之后，在这一次的总统大选结束之后，他进到白宫去。那进到白宫去，白宫科技政策办公室主任主管白宫的所有科技政策，那是什么意思？表示他 Scale AI 的人为白宫所用，那未来他跟白宫关系，当然可以透过他就可以跟川普传话嘛。所以毫无疑问 ，Scale AI 绝对是美国未来一个非常重要的 AI 公司嘛。哈，那于是呢，传言什么？佐克伯准备用$140亿的这个投资 Scale AI， 还有网罗汪涛，就是说爱汪涛你来外这个 Meta 下面工作。那为什么要这边工作呢？因为事实上，如果你仔细看这个 Scale AI 呢，我们就说他们父母亲是研发武器，对不对？武器计划，对。那 Scale AI 呢？其实它的大部分的 AI 呢，是用在什么地方？用在战场。所以就说呢，它其实未来的如果 Meta 它要介入这个战场或者国防工业的话，它需要 Scale AI 的帮忙。对，我们从这个 Scale AI 找下来的。
它有非常多的这个数据库。它最重要的是什么？3D sensor fusion。什么叫3D sensor fusion？很简单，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现在的这个 AI， 我跟大家讲 ，AI 算的能力的时候，难是难在什么？难在3D 领域里面。3D 领域里面来说，照我跟你讲，一个战场里面来说，有空中的，有海底的，有很多，你要怎么把这些讯息完全整合在一起，非常的困难。所以它等于是说，可以把这些领域的数据完全转在一起之后，我可以直接给这个，包括说未来可能自驾车或是武器，我可以给它单一指令，我可以整合所有我现在所以收集到的所有东西，然后给你一个最佳的这个最佳的决定，那这就很困难啊！志忠，你看到这是他们的宣传片，对，太吓人了。是我刚随便看了一下，从地上的啦、天空飞的啦、日常生活的啦、车用的，是，他们各个领域都有他们的影子。对，所以我就说这一套领域，这一套来说可以用在这个任何一个武器，我要攻击你的时候，我可以挑选你这个武器号。再来就可以用在什么自驾车，还有机器人，所以等于是这个飞机也有，战机也有。那你讲说 AI 到底重不重要？我们跟他讲。最近阿布达比刚好比了一个无人机比赛，那这个无人机比赛是什么呢？他就说，我们这样子，我们在找这个操控无人机，因为我们知道操控无人机是未来整个非常重要，战场上面来说非常重要，对不对？好，那操控无人机它有2队比，一队叫做 AI， 然后一队就是这个去找全世界最会操控无人机的3个人跟你比，好，就你看我们看开始飞起来，你看前面飞的那一台是谁？这也飞太快，太刺激了吧？这个镜头，前面飞的那一台就是 AI。那你看刚才不是看到有飞机撞到吗？对，撞到那一台就是人为操纵的。对，那你看事实上比来比去之后呢，这个你看无人这个所谓 AI 操纵都一直可以顺利的穿越过，它直接甩尾，对，玩无人机还有玩甩尾的。赵，我跟你讲，这其实非常难处理。为什么？你看 AI 的，你看这个无人机飞的速度是不是非常的快？对，你要在瞬间之内能够判断所有我能够收集的讯息，然后做出最佳决策，这个是需要非常强大的运算力的哈。我就跟他讲，越复杂的动作对 AI 来说，它的需求量、运算能力就越大。对，所以你看，结果没想到人脑已经非常厉害，全世界最会飞最会飞无人机3个，居然都被 AI 打败。所以等于是说，第一次是无人机的比赛里面是 AI 获得胜。你看这个看板被它被这个人为的撞坏了。所以呢，这就是这样，差异就在这个地方。那我就讲，如果这个是一个攻击无人机呢，糟了。攻击无人机如果是出去，它是用 AI 这样直接攻击，比人在操控还更。我们过去可能都要看乌克兰战场是人在那边操控的，未来不需要啦，不用让它直接出去，它攻击比你还更加准确啊！那不是就是一个改变的这个战场的这个游戏规则吗？好，另外我们刚才不是讲吗？为什么需要它的这个技术？我们在说训练的过程里面，你看我们训练不是就会丢很大量的资料，可能丢这些资料丢给这个 AI 去训练。好，可如果你是你丢这些资料之后，电脑这个 AI 哪知道你是什么东西？好，结果没想到它就要标注，它要丢一些资料标注，比如说这个是没有雨滴的，这个有雨滴的，然后这个是有雨滴的，它会标注一些让它去学习。你看它现在的估值就是市值来说，预估有250亿嘛，这个佐克伯说要用140亿买，搞不好这个汪涛觉得你也出来给我也不卖给你啊，对，所以你看事实上这就是目前为止的一个状况。甚至我们刚才不是说吗？他不是要跟这个美国国防部这个 Meta 不是要做生意吗？为什么？因为目前为止，美国国防部就是跟 Scale AI 合作，叫 Thunder Forge。Thunder Forge 就叫这个雷霆熔炉。那雷霆熔炉什么意思呢？雷霆熔炉简单来说，它就是要把所有的 AI 的这个东西呢，都融入未来的美国国防部的任何的作战平台上面来说话。所以照你刚刚那样讲法，如果他真的以他的一个专业来说，融入到国防部，对，那他学的会更快，在战场上面学的更快更强。我可以把我的这个3D 的这个影像这些给你，然后我可以怎么去教这个国防部里面的 AI， 可以把它训练的更强。然后你看他还做什么？他之前跟这个 Lotishia 他们做什么？他们做一个战场的这个状况。那战场的状况呢？因为赵，你知道吗？战场有时候呢，在打仗的过程里面来说的话，它除了影像之外，我们还要听声音。听声音呢，它可以什么除噪、降噪。然后降噪之后，可以把这个声音听得非常非常的清楚。这个我们要听什么声音？就比如说，我们要听这个飞弹的声音，我们要听这个坦克的声音，我们给它弄得非常清楚。这个有利于什么？有利于我在做决策。对，我未来对战场的这个整个空间，我可以空间感会更加的强。然后还可以做什么？还可以做水面下的。如果我能够如果我水面下会有一些传感器，我还可以做水面下，等于是3D 从天空一直到地面上到水下。我都可以做成一个，通通都有。对啊，这个对你作战的时候，这个我可以知道目前为止战场即时发生的这个状况。好，那你想，他其实现在已经有把这个 AI 技术弄到哪里去？弄到乌克兰。好，弄到什么地方？这就是乌克兰。
我们知道这个俄乌战场上面来说的话，乌克兰的城市里面，他们用影像。这个用卫星影像判断，照了之后，让这个 Scale AI 去判断什么？他就判断一个什么 destroy damage， 还有 no damage， 就这样。好，你看，所以他就画出非常多颜色。这个红色就是已经都被摧毁掉的，然后这个比较粉红色就是说，已经有在损坏的，然后黄色就是没有被摧毁。这个什么意思呢？如果未来我们在战场上面来说，我就直接这个已经被摧毁掉，我就不用攻击它，我就攻击这些就好了。所以这等于在战场上面来说，我就可以标定说哪些是可以攻击的。所以他在乌克兰战场上面，他已经做了一个实测，是没错。他等于是实测完之后，未来你在哪一个场，譬如说我们不想听到台海好了，对，以后都可以用到。当然了，那这一套你说可以用在这边，那可不可以用在这个所谓的战场上面的所有敌军的这个标示？所以来说，这就是他的一套做法。好。那我们讲到为什么汪涛呢，他会这么的这个讨厌中国？当然除了有他父母亲的这个原因之外，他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他很讨厌一个人叫做丁玲威。那为什么？因为事实上他是这个上海一个智算科技的这个创办人。那他最早什么？因为他现在这个丁玲威已经被美国司法部起诉，他逮捕他。好，那因为为什么？因为他在 Google 担任软体的这个工程师的时候，他不断的盗取 Google 的 AI。Google AI， 你看他说什么？他2022年5月的时候开始把他的 Google 的这个账号那些东西，把 Google 的很多东西复制到他在 Google Cloud 的这个文件上面，然后已经上传了大概500多个机密的这个讯息。汪涛他去参加一个 podcast 的时候，没错，他特别说到，我们看那个画面就知道。多爱国！你看他穿军装，对，没错，他非常爱国。然后他说，中国想在 AI 赢过美国，这个是一个例子，就是你刚刚讲丁玲威，对，他把 Google 如何制造 AI 晶片的设计跟所有 IP 都告诉了中国，拿走所有这些之后，带到了中国开公司，对，他气得要死。对啊，所以我就跟你说嘛，为什么中国会认为说，我未来就也可以在 AI 赢你？因为你知道这种软体、这种算力，我可以偷你的嘛。要不然怎么样？我可以模仿你都 OK， 因为我们知道美国很多软体是开源软体，中国反正就把你 copy 来之后，我该优化，这个没有问题。但是问题是什么？赵尔，你知道吗？这个问题就是在说你的晶片没有办法这样嘛，所以我才跟你讲，为什么目前为止美国要把晶片牢牢的做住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讲我们这个台积电的这个董事长前董事长刘德音，他不是退休吗？对，退休之后他现在跑到哪里去？他现在到美国去。那因为说实在，他现在在美国的伯克莱大学里面来说，加州伯克莱分校担任所谓的科技竞争力与产业政策中心。好，那我们跟你讲。加州伯克莱大学到底重不重要？当然重要啊！他过去一段时间曼哈顿计划的时候，大部分都在这边开会嘛。那欧本海默也曾经是在这边教书嘛。所以你知道，事实上这就是跟美国国防部深度结合的一所大学。那刘德音董事长、前董事长就在这边工作。所以我告诉你嘛，你看这些刘德音董事长是华人，对不对？汪涛，然后一大堆黄仁勋，很多都是华人。美国的 AI 根本就是华人撑起半边天。那你更不用讲 AI 晶片的台积电。我们都是华人做的东西，所以我在跟你讲，真正这个未来的 AI 大战里面来说啊，美国要靠什么？美国要靠的是以华制华。辉正，我们从来没有想到一件事情，现在除了以华制华，他要去完全在 AI 战争打赢中国之外，在美国内部，我们看到现在加州这个暴乱，不仅暴乱之外风向也跟着大改变了。川普一直在讲说，加州是中国人的州，中国人怎么样？然后没想到现在从民调、从风向，真的都开始起了改变了吗？是赵和，现在画面上方看到是什么？就这一群也是这个抗议群众哦，他们想要爬墙过去，然后就开始这边寻衅滋事，在那边闹。结果爬过去之后呢，就被50个左右的警察，然后就逮捕。因为大家都心里真的受够了，你们抗议没关系，可是你已经抗议几天了，而且你现在已经不只是抗议，有没有？警察来了，所以现在反而越来越多人去支持川普雷厉风行的这样子的一个行为。那还有包括什么反 ICE 的这个民众啊，你看他把那一个瓶子扔到那个他们警察的脸上，治安官的脸上，还有一个飞扑啊，那直接就开枪了，不跟你 K 呀，那你攻击执法人员就不对嘛。所以呢，像这些画面不断的出来之后，这个你刚提到一个重点，风向变，你看他整个拿瓶子丢他，那真的很可怕哦，你看
对不对？所以你知道，越来越多的当地的居民认为恢复生活秩序是必要的，恢复生活的那个日常是应该的。所以现在川普风向已经开始变了，好像越来越多人支持他，还有很多人说什么？你看，我们洛杉矶市中心这几天已经有24家商店被抢了，数百家都被破坏掉了。从周二开始施行的宵禁，才开始把这一些犯罪行为慢慢抑制起来。还有，你们这样每天弄，我们到底要不要开门做生意？所以有一些商家，有人在涂他们自己的这个被人家泼东西啊，然后清理他们自己的商店啊，他们就只想要干嘛？让我们的生活回到日常，让我们的商店可以继续开门营业。所以这就是你刚刚提到一个重点，为什么感觉上风向好像变了？而且里面最关键是什么？来，我们看。这是6月8号晚间，洛杉矶市的警察局麦克唐纳他说了一句话他说晚上实施暴力的不是白天我们看到的人，有一些人还从他们外地赶来，他们一直这样做，这是有组织的，他们的目的是要将这座城市夷为平地。因为洛杉矶不是很民主党吗？不是应该去挺他们的州长吗？没有，他现在也发现了这个氛围不太对，这个活动不太对，再闹下去会出大事的。是最主要，赵恒你讲那个重点好像有点不太对。什么叫不太对？你看那个第一线执法人员最清楚，他发现这些所谓的抗议民众并不是自发性的，好像自己来然后来响应这个活动，不是。他发现他们是有组织、有系统，甚至有人在后面供应。一句话，有人渗透。所以我们现在台湾一直讲共谍，他们现在开始越来越有像这样的氛围。他们现在发现，所有这个晚上的一个抗争行为，疑似都是一个叫做社会主义与解放党这个单位所负责的。为什么这样说？因为他说这个社会主义与解放党事实上是一个亲中的富豪他跟透过一些出资成立媒体以及捐款的一些方式把他跟媒体还有一些舆论全部绑在一起。所以现在川普已经指示这个司法部去调查刚讲的这一个 PSL 这个单位是不是一个亲中而且搞不好是有中共在后面就是隐身之后，然后呢，他们如果说证实有这样情况的话，会把它定调成是国内的一个恐怖组织。所以难怪川普当时会发文说这件是什么拿钱办事的。是，而且我跟你讲现在爬书出来这个人真的他背景有点问题这个美国科技富豪辛格姆他原本是自己就是弄一些就是科技公司，后来把它卖掉赚了一些钱，可是赚了一些钱之后就发现不对劲，为什么不对劲？他竟然开始出资，然后去给一个叫做人民论坛的，他自己也成立了一家媒体叫 BT 那这2-3个媒体都很奇怪的一件事情是，他们都是立场非常亲中像是在 BSL 这一个，他们就有一个声明，停止突袭，国民卫警队退出洛杉矶，那就代表着你看他们是看起来是支持这个州长的，但事实上你再往下看不对呢，他们竟然有一个，我有没有看错？他说纪念中国革命60周年，对，他竟然直接就是那个纪念那个中国革命，而且他直接公开盛赞毛泽东说这个毛泽东的共产主义革命是非常成功的，而且他们去否认1989年6四天安门屠杀的一个史实所以一句话跟中共立场一致。这是美国媒体还是官媒吓死人了。那现在大家就在问说，那你们是不是真的好像感觉上就是立场上就是亲共？对，他其实对于而且他连完整的金流怎么资助什么都被查出来了。你看，就是你看这个辛格姆嘛，对，他就透过捐款的方式，然后去给那个人民论坛，那他自己又成立一个叫 BT 的这个媒体，那这2个其实就有一个共同的一个特色，什么特色呢？都是在反川普，然后都是在挺中国，然后现在被人家挖出一个更有趣的事情，是他的太太朱迪恩文斯。朱迪恩文斯他是一个叫做Pinkco 的一个创办人他原本是反中国的，他原本是站在人权这个部分的，结果后来没想到她嫁给他之后，哇塞，整个立场跟她老公变成一模一样吓死人，全部都而且变成是，我们那个没有人是敌人，我们应该对中国一样抱持着这个共荣，然后呢双赢的一个立场然后呢现在被人家爬出这个辛格姆就刚刚提到那个富豪，他原来他后来还跑到上海去发展，你
知道吗？他在上海发展的这个办公室啊，竟然还跟上海市宣传部合资的所资助的一家公司叫马库文化共用一个办公室。然后呢，他这个共用的办公室上面还悬挂什么“永远追随中国共产党”。马上宣誓效忠，这也难怪，现在被查出说他青年的时候早就加入毛泽东主义的团体，对，莫名其妙，那也难怪啦。他简单讲，他就是那个共产党的信徒啦。现在就是长大然后发财了之后，然后就开始在美国开始宣扬这些哦。那现在就人家就说，刚刚不是提到他的太太吗？那他太太就这个立场跟被她老公所影响之后，不是只有他好像是他太太一全家你看有没有在那边举有没有 ？China is not our enemy， 不是跟那一天在哈佛女生这边讲话，中国女生讲的类似是同样的言论吗？对不对？而且我跟你讲，更可怕的来了，他们竟然有一本新书，明年要出哦。这一本书就叫做 China is not our enemy， 中国不是我们的敌人。而且里面呢，就是深入浅出去讲到中国文化、中国经济啊。那最重要一件事情呢，就是要强调和平共处啊，两国都会共同富裕啊，就会大家就共利双赢啊。然后呢，降低两个大国之间可能这个冲突跟对抗。那在这种情况之下，那个美国的川普现在很讲白了，定调就是中国就是我们主要的竞争对手。那你现在在里面这样，你不是摆明了，事实上就是跟川普的立场截然不同。然后最后我跟你讲，他们更这也太夸张。你这样一路听完之后，我才发现一件事情，你难怪风向是会变啊。加州的警长直接骂纽森哦，警长。我就骂我的顶头上司，你在助长洛杉矶的骚乱，这风向也难怪都变了。是因为我们知道，事实上，川普在从上一次的选举，他们其实就是很强调就是个秩序的一个重要性，所以我们可以理解这个警察、这个军警都是挺川普。但是其实这个州长这个警长为什么要特别去讲这件事？因为他觉得我们的这个执法人员在第一线在执法过程都被杀、被受伤，然后甚至有这个车辆会毁损干嘛？结果你却称他们是和平的一个示威哦。简单讲，在你的州长眼里，这一些暴徒的性命才是性命，我们这些执法人员的性命难道就不是性命吗？所以他这句话说得很重，州长你在助长暴徒，你在助长洛杉矶的骚乱。各位，我们刚刚特别提到，在美中这个协议之外，美中的 AI 科技战是绝对不太可能少。我们刚刚讲，川普需要有华人才能够打赢这场 AI 战，而现在矽谷都要站队，这两个加在一起就变成王牌了吗？这非常奇特哦，因为你知道之前在川普第一任的时候，国务院里面出了一个叫做余茂春，对不对？对。后来中国人就骂他北棍啊，说什么背骨的。对，然后呢，在这个中国境内来讲，什么于氏宗亲会啊，就把他除名。你知道啊，这一次川普2.0以来哈，你看到更重要的是所谓的 AI 的这个战场。结果我们这个一翻开所有的这个AI 的这些大老板们呢，你看到黄仁勋也好，苏姿丰也好，或者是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一位这个汪姓氏，他24岁而已，你知道他的资产有多少吗？他至少有24亿美元呢。所以其实他是个小富豪，你知道吗？那他这个基本上他爸爸妈妈就是当然我们在刚刚提到了，就是说协助美国政府在研发这个所谓的核武器的这个部分。对。而他本身来讲，也把这个 AI 视为是这种美国核武器。我们看到这种所谓的 ABC 它基本上都已经没有所谓的华人的或者是中国的那种传统的民族思想在里面了，全部都是什么以美国国家利益作为至上，都是美国的思想。对，就是美国国家利益。所以其实这些人，因为他们生活背景来讲的话，因为家族背景还是有一些华人的文化，所以他可能更加了解说到底华人的弱点在哪里。所以刚刚你提到没有错，以华制华，当然这是刚好是一个趋势，到现在为止来讲的话，刚好是川普可以去运用的。对。但是我们其实也看到很多美国人，刚刚慧珍有提到啊，很多美国人竟然有些美国人是皮肤是白的，但是问题是去支持中国共产党的，对，这也是有的。所以到底是谁比较这个所谓的爱国主义，谁比较能够认同所谓的美国国家利益至上，这个才是真正的美国人。所以我们知道华人有2种，一种呢叫做爱美金的华人，就像中国贪官污吏啊，跑到美国去，这种是爱美金的华人；另外一种华人就是真的爱美国的华人，就是像刚刚这一位矽谷的这个新人一样。你看这一次这个所谓的加州暴动的事情加州暴动来讲的话，其实最害怕的是谁？就是有钱人嘛，对不对？那有钱人来讲的话，大部分就是
本来过往来讲是挺民主党没有错，后来在马斯克的运作之下，再加上这个川普当选之后，跟这个矽谷之间的关系其实是好的关系哦。所以你看到从今年的年初，加州野火对不对？大火，结果那个纽森啊，还有那个洛杉矶的市长巴斯啊，他们其实无所作为。结果烧掉，川普这一次来讲，在暴动的时候，特别又把那件事情点出来啊。他点出什么事情呢？就是说，总共那时候烧掉2.5万栋房子啊，所以代表说那些有钱人，像有钱人才会住在像洛杉矶啊这种城市当中，他们会认为说纽森无作为，那你民主党的 key 料啊，现在来讲的话，就是代表说川普运用这个机会在强化共和党。多么重视这些这个加州的安全啊，加州的这个环境啊，这个安危啊，所以啊，现在来讲话，表面上你看起来是一个什么移民暴动的一个相关议题，但事实上就是一个川普以及这个所谓的加州的这边的一个政治上的斗争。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加州也有很多华人，所以这个华人也是分两派。华人分两派的话，华人有分两派。对，在加州的华人也是分两派。一派来讲的话，希望能够，我为什么要跑到加州来？对不对？除了我祖先过来之外，另外我也是想在这里安居乐业啊。你难道把我这些加州华人全部送回到中国去？假设加州变成这中国共产党统治的情况之下，那这时候这些华人不是基本上财要充公了吗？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看到，在美国内部来讲的话，的确，川普运用了以华治外，而且只有华人更了解中国共产党的邪恶哦。所以这时候呢，他们准备开始就近的在团结美国内部的所有的力量来对付中国。宇轩，我们刚刚有特别提到，现在整个风向完全的改变。加州这个事件，现在加州被全美把它放在这个烤炉上面烤，都在炎上。尤其今天又有个消息出来哦，中国一名男子从加州走私军火到北韩。我的妈！加州什么状况？我们从我们这一次呢，加州的暴乱中，你可以看到中国商人呢在后面，我们讲的亲中国商人在后面的影子。虽然说他是白人，但呢这一次啊，这个是扎扎实实，真的就是中国人在干的。为什么呢？因为呢，在一个我们讲的报关单里面呢，他们发现说里面所赠送的目标卸货港口目的地叫做南浦，也就是北韩。但是呢，里面装的货物啊，却是吓死人。为什么？因为一个中国公民。他被起诉说是在向北韩输送武器、弹药跟军事物品。来赵尔就看到100把的手枪，然后呢相关的我们讲的宽频的接收器，这个是拿来窃听用的。这些东西都是从加州这边运到北韩去的，这么多。对，所以这个人呢是一个中国公民，他原本呢理论上来讲不应该在美国，但他已经呢滞留在美国了哦。他目前42岁，然后他就是从呢德州叫了一大堆武器之后呢，开始用货柜转运到加州，转运到加州之后呢，然后最后干嘛？他想尽办法要把这些武器输送到北韩去，而且已经成功了。他是被美国检察官呢直接给揭露说这个人叫做温胜华之后，大家才发现说吓死了，我们美国的武器竟然会大批，因为他现在已经有5万颗子弹都送到北韩去了。天哪！他在去年5月查获5万的9厘米子弹。对啊，光一个就5万。对啊，而且这是查到的啊。还有多少个啊？对啊，所以代表说你都不知道他搞不好送了几10万枚去啊，变成我们讲北韩的武器大亨。而且呢，他根本就不应该存在美国。所以换言之，他为什么今天会被逮到？他的说法呢也非常的起人疑窦。首先呢，他说是北韩的人主动来跟我联系，而且付我200万美元。那照我这时候问题来了，一个中国滞留的男子，他人长期在美国，那为什么北韩知道要跟他联络到？对，如果不是有中国后面官方的穿针引线，而且他为什么要滞留在美国？对不对？他说我是来这边读书的嘛，对，读完之后他怎么人一直留在这边呢？然后私底下做一暗盘架，他说北韩找我可能是因为我很会走私，那走私还有很会的。所以代表你长期这家伙都一直在走私嘛？但你等于说你读完书的时候，甚至是我都怀疑你求学的目的不单纯，会不会你派来这边之后，你就是有一定的任务要睡醒？然后他就一直从事这个我们讲的走私的工作。他说，美国之前呢就已经有2个北韩驻华领事馆会见了北韩政府的官员。公开搜索之后呢，我们讲了，在中国丹东、沈阳、香港都设有领事馆哦，所以换言之，他其实在暗示嘛，也就是说，其实不是北韩直接找上他，是中国透过这些领事馆的关系呢，开始在会议当中引荐，最后呢才指示他代表北韩政府采买物资。所以换言之，他的背后是谁？又是中国，很奇怪，暴乱也是你注资资金，然后结果呢，在这边北韩也是你弄武器。他说我会面的时候我就知道了，你知道为什么他会面的时候知道对方是北韩吗？
就穿的就北韩军服，就是军装来的，对对，北韩就100亿人嘛，就是摆明光明正大的说，这也太明显了吧？我就是北韩人，然后就冲掉你的枪呢？啊，对对对，然后他就说，所以呢，他后来呢，就是因为这样被选中之后，开始大量替他们走私。那走私的过程呢，很简单，首先他会有一个空头买家，就是说买家这边已经设了一个断点，那些买家呢，恐怕都不是我们讲的实名制，都是一些虚假的一种伪名啊，或者是用一些我们讲私底下暗盘的管道，最后再把枪支交给他。然后呢，他会一路运到 California 去，运到加州去，然后全部装到货柜，再把这货柜一次运输到中国去。那它的名目呢都很特别，比如说他用冰箱，正好这不就是跟我们昨天讲的那种海关一模一样啊？对，它就是冰箱啦，那种大型的，比如说冷气啦，用这种方式，然后呢开始在运了之后，最后面呢再把它送出去。所以边境海关的这个地方哦，美国海关显示说，当局谎报货物为冰箱1台。那我心里想说，那他可能不知道卖了几台了，好不好？好几台都送过去，但是这还不是最可怕的。你如果只是一般的枪支哦，窃听器或者是子弹，这还没什么大不了。来，赵尔，你看这个圆圆的哦，看起来很可爱哈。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这是战机所使用的热显像仪。战机的东西它也运出去？对，就一般飞机它腹部不是有个热显像，对，讲去感测的这种球体，就它连着，它怎么拿得到啊？问题是他怎么会有这种东西啊？他也太神通广大。你刚刚说，因为我很会走私，所以他找上我。真的会走私哎。对啊，而且你这个用具，我跟你讲，绝对是装在朝鲜战机上。对，就是弄到飞机上嘛，不然你朝鲜买这个干嘛？而且这可以用来侦查、识别目标。最可怕的是什么？他手机里面还有其他图纸。对，这个是掌握到的实体哦。他的手机里面的图纸还有什么？飞机用的引擎、民用引擎。对，还有相关的谈判价格跟过程。换言之啊，他今天不知道已经把多少，而且我怀疑的是什么？你买枪在美国很容易，但你怎么有办法买到这些飞机的引擎跟这些热显像仪呢？所以目前最高徒刑20年以上，基本上这个家伙应该会在美国以我们讲的类似叛国的罪责、非法代理人的罪责关到死为止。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